高兴今天有这个机会，在这么好的一个物在利用的这样一个空间里面跟各位分享有关台南历史街区的一个发展。那我今天之所以会来担任今天这个主题的一个讲者最主要因为台南市文化局它除了目前在进行除了目前的曾老师他们所做这个团队在做这个案子活动之外，另外还有一个案子就是台南市历史街区的一个普查研究计划。那我就是参与这个案子当中历史发展部分的一个动作的整个一个主题面大概就从3个大面向来。那这个前面2个部分大概就是一个时空背景的这个一个历史发展脉络的一个介绍。那刚提到了，我想就是以今天。因为我本身写的是历史的一个领域，所以在有关这一道空间里面比较都计方面，我想等一下下个主题这个曾老师方面会有更正确完善而充分的一个介绍，所以我想我就不要自负其短了，我以从历史的一个脉络来谈这个部分，然后我把重点放在第三的一个主题。首先，我们来谈台南街区的一个形成跟发展。那我们就以整个一个台南市的一个街区的一个发展，可以说是从热兰遮城的荷兰统治台湾然后开始然后包括它的一个街区的一个出现最早的我们的从在热兰遮城在安平那边，而后1652年之后开始在现在台南市的一个本地这边另外这建立了所谓的一个普罗民遮街的，所以是一个基本上是一个，比如说现代的街市的一个形成的可以说是从西向东这样的一个发展的过程的。那除了一个发展方向由西向东之外，来到台南市内地本土之后呢有这样的一个着向那。并不是说每条街的一个形成都是一定规律式的就西向东，只是说有这样的一个着向。那在我们做一个，也就台南市文化局这个委托的做台南市历史街区的一个普查研究计划，是由经纬卫星公司来进行执行的那经过我们一个初步的一个普查整理之后，把台南市的这些街区的也就是今天大台市的这个各街区的它的一个形成，也就是它的一个原型的它的一个形态，基本上我们把它归纳为3大类型的。第一个就是所谓的基本上从最早期的源自于台江内海或是岛后内海的这样的一个所谓的港式的临内海的所发展形成的这样的一个港口的。像盐水港盐水港这一类的，那及至后来慢慢的台江内海海岸线西退然后陆地的地基形成过程当中，而后有所谓的这些因为渔业的发展，或者所谓的一个盐滩盐场，甚至包括所谓的一个农业拓垦的这样的一个形成，这样的一个慢慢形成聚落而有市街的一个出现，这是一个类型。再来就是所谓的一个官道尤其所谓的从清朝统治台湾之后了这个南北向古城往北往南的这种所谓的我们讲官道的这样的一个路线沿着这个路线所形成的一个聚落跟市街。再来也一样，从清代开始在这种所谓的近山地带的早期是由所谓的一个汉人在一边向东近山地带开垦过程当中，跟当地原住民的一个互动，然后因为交易的一个往来，而慢慢的形成所谓的一个聚落，甚至市集的一个出现。所以这大上是就整个一个台南市的所谓的一个市街我们把它归纳为这3大类型。那接下来我们从温体的来看一个历史发展的一个脉络来看荷兰时代的就刚刚提到了这个所谓的一个安平的大安市镇，还有普罗民市街称为内海两岸的两个地方2个市街也开启了台南市街由西向东发展的一个轴线。那刚刚提到这个台江内海这个是安平大安市镇这个地方这样的一个空间地理位置概念。现
在这边跟各位说明吧，因为当时档案传的关系哈，所以各位虽然手头上拿到讲义资料是比较摘要版的。那我们今天课堂上这个要讲的这个比较多了哈，准备将近170个 PPT 的170张的一个 PPT 啊。那各位讲义上呢，大概是只有50几张，不到一半了哈，所以各位也不用看讲义没关系哈，直接看这边就可以了哈。好，那等到民政时代啊。以陈元虎台南市编作为经列台湾的中心了然后兴建所谓的一个市横街还有新街这个横街还有包括像这个民生路啦中路永路这边的横街可以说是开始在这边建立的。那古城以外的地方呢随着民政时代的一个屯垦的一个进行了慢慢的很多的所谓的官舍变成汉庄的，原本是原住民的聚落，慢慢变成所谓的汉人的一个村庄了。所以在民政时代在古城以外的已经出现的一个街道呢所谓的市街呢有所谓的旧社街、虎峡街你看这个顾名思义之所以会用虎峡旧社，指的就是原本是原住民的一个部落这是在今天归仁那边的所谓看东的那个地方，但现在这个已经不存在了，已经汇庄了富平西并且蒙阿波了很难想象说以前是我们东边古城往东归仁一带很热闹的一条市街在民政时代是很热闹一条汉人的一个市街那今天呢，经过300多年之后，它已经变成是蒙阿波了另外一种的一个集市了那另外再就是湾一街往北的在善化区界面了，还有所谓的在永康的这个交情鸟松街这个就是到民政时代古城之外的这个所谓是因为屯垦的军队驻扎，然后这个汉人开垦慢慢形成的。好，这在清代从民政时代所留下来这个金贝图可以看到上面都是字可能有点小了那基本上它标示的就是当时已经有汉人的甚至包括临时汉人的聚落啦，还有所谓原住民的这个办社啦，它是所谓的邻番共处的这样的一个聚落。那最主要进入的世间的一个大量的一个出现，可以说是进入清朝时期的在清朝统治的一个期间以古城旧城内的，也就古城内部的呢这是我们大家所熟悉的所谓的从最初的一条街而后演变为十字街那最初呢是所谓的沿着沿海的滨海江内海的这个沿海的一个聚落。然后最先东西向的这个一字街的大道我们的大街了最先形成，而后南北向的逐渐形成所谓的一个十字街的，然后以十字街为中心向各个城门这个连接和发展出所谓的这个后是湾区的啦等等之类的这种的一个街道所以从这个康熙末年的这个街道可以看到这个十字街的一个中心可以说是古城的市街的一个最早的一个重心点，然后有这些像这个城门，另外有小的一个街道那包括从这个1752年的乾隆17年的这个城市图也就更清楚的十字街的这样的一个中心，然后到小南门啦南门，或是到小西门到小北门然后就古城以外的地方呢在康熙56到59年这边的这个古城以外的一个市街可以说是大量的一个出现。那这个时期之所以在古城以外的也就是沿台南县的一个部分的它的市街的一个大量出现刚好也跟那时候的所谓水利建设的一个高峰期那同时它也反映了就是说在当地进行所谓的一个土地开发有着一个密切的关系。那我们从2个路线来看古城以南的2层溪流域下游新增所谓的看法街皮头街皮头街，这个都是在今天仁德的。那另外古城以北的桥头店街桥头店的这个李新华新港街把沙街李新华区这个木栅不是内门那边的木栅这个就是现在在南科里面的
南河里面那一边的哈，那也就在初期那边都有所谓的一个市街的。另外包括在今天善化显化区内底哈，莲池潭啦、万里西街啦，或是万里社街，另外还有包括所有家里的哈萧龙街、麻豆的麻豆街，还有县区的毛港尾街，铁线桥的，还有江区干啊、甘区干啊，这个盐水溪的。还有旅人区的积水溪街、下行东街哦，那这些街道呢，有的目前是还有村庄记录了哈，那有的当然更进一步的一个发展，比如像盐水港就是最典型的一个例子。那有些呢则一样啊，这个也步入了所谓的一个汇庄的一个关系的，那之所以汇庄呢大概往往都是因为所谓的一个瘟疫的疾病的一个关系，导致人口的一个搬迁啊。那另外一个原因就是所谓的河流溪流的一个改道啊，比如说盐水溪的啦、风集水溪的这种溪流的一个泛滥啊，导致整个村庄变成汇庄的。所以从康熙年间这个地图了哈，我们刚提到就是说，像早期的内海的像盐水港啦还有所谓的铁线桥港啦都是属于这一种所谓的一个内海的，然后随着慢慢的农业的一个开发。包括所谓的后来官道的一个形成出现都有陆陆续续有这种所谓的一个世界的一个形成。那就所谓的一个虎城岸的地区就是在刚刚提到是说康熙末年那段期间的相较于明正之前的这个世界有比较明显的一个形成跟出现跟所谓的一个水利农业的一个开发有着密切的一个关系。那后续呢？后续包括我们透过一些当时一个方志史料所记载的，也可以看得到在乾隆年间陆陆续续又增加了像这个那斗桃街啦多罗国啦还有所有的广白店还有交八垒那像前面这三个番仔渡头街、多罗国街还有大排竹街呢都是因为虎城北上嘉义东大陆官道的一个路线。我们以前从虎城往北走的官道从出小北门然后一直到新营一带大概就可以分为三个，应该说六甲新营这边往北可以分为三个路线一个东大路就是为朗大这一种所谓赤山那一边然后进今天的东山大概相当今天这个县16南线165县道这条道路的一个路线。为东山这个北河到这个迄个诸罗城内这是东大路这条路线。那中大路呢一样就是从这个新营然后水上进嘉义的这条中大路比较接近今天的这个所谓的一个台一省道。那另外一个就是从所谓的新营这边从铁线桥因为毛港尾啦铁线桥，然后到盐水，然后北上这个。进入鹿港，再从鹿港进彰化县城，就是所谓的西大路的这是清代所谓的三条北上的官道的主要三条官道的一个路线。那我们刚刚提到就是说像以乾隆年间在虎城外围的北上的比较近山地带的，像这三条都是应该位在官道的一个路线一方面位居近山地带那。也是一个，除了是官道交通路线之外，也是因为所谓的形成一个交易市集了那包括另外呢88年交8年这个就是属于比较近山地带的属于货物的一个交易的一个所在位置发展形成所谓的一个市街的。那等到清朝年间以后，一直到日本人领台之前在整个一个虎城以外的一个市街呢也。有增加但比较少。那它的这个时期所出现的一样大概主要有两种，把它归纳大概有两种类型的。一个也就是所谓的南北往的交通要道，像前寮属于鳌标它是新营往嘉义的主要一个重要的一个交通的往来的一个路径。另外一个，在这嘉庆年间到清末日本领台之前另外出现的一个世界的一个类型的就。属于所谓的地处平原跟山地的一个接触地带
比如说像关帝庙街你关庙遐金大埔，像东山东山区东莞因为呢这个金大埔这那边的，都是因为货物集散交易而出现的。那等到日治时代，则因为所谓的一个一样的现代道路的一个辟建的早期是因为所谓的军事考量所辟建的这种道路，而后随着所谓的一个现代都计的一个推动所以台南市内这些的一个街道除了原有的清代之前就已经出现这些市街也面临一个转型改变之外，另外有一些是因为所谓的街庄异常的所在地行政中心而出现的。所以使台南市的一个街道也开始有一些所谓的崭新的一个风貌。这是所谓的1911年开始推动市区改正之后的台南市的一个计划图。1915年之后，可以看得到这个当时的一个地图了南北两条这一种所谓的纵贯线铁路，1908年完成，然后道路呢所谓的纵贯道路也在1916年正式的一个完成。那这段期间，陆陆续续也可以看到这种南北向的两条的铁路的公路的轴线都已经出现了，对整个台南市的这种所谓的一个现代道路街道已经也有开始在进行转型的一个状态了。那整体而言就在日本统治台湾期间对台南的这种街区最大的一个影响大概有3个情形的可以从3个面向来谈。一个就是所谓的清朝所留下的公共建设很多都被拆毁了还能够保存下来的初期就是这些的一个庙宇，像以台南古城内的这些的一个城墙几乎都一一被拆除的，只剩下3个城门还保留下来而已。另外就是所谓的都基的一个带来现代化街道跟都市的一个分期的所谓的一个住宅区、商业区这种形态也开始出现的。另外第3个影响就是所谓的交通建设造成街区的繁荣跟所谓的一个衰退了像提到这个所谓的一个尤其铁路的一个兴建，那我们刚才讲在清朝时期的以西宁建内的这个地线桥临水港街，这个都是当时最热闹的因为当时它是所谓港口之备再加上所谓的一个市集贸易的一个中心，所以带动了像北顺桥街还有临水港街的一个繁荣发展。等到进入日治时代之后，一方面因为这些所谓的一个岛风内海的一个遗迹丧失了它港口的一个机能之后，另外一方面也是随着日治时代之后，现代南北向道铁路的一个辟建所以新营市成为整个一个大西北地区最热闹的一个地方这就是最明显的一个影响那当然，像我们在做调这个填调过程当中往往就会连接到说是因为所谓的风水地理的关系风水排体所以村庄就没落了我刚才说这方面的前面我们是快速的先就所谓的整个台南市的这些街区它的一个形成发展演变做一个这样的一个概述。接下来我们来看第1个部分，也就进入到所谓的这个区块的五条港街区的一个历史的一个脉络。那在座应该都是我们老台南人的对五条港就应该蛮熟悉的不过有一些朋友可能是外地来的，那我们就稍微对五条港来做一个简单的一个介绍那所谓的五条港是指台江内海因为逐渐陆化所浮出的这种所谓的一个参里港岔的一个水道那这个参里港岔水道。那从今天的一个道路的范围来谈的话大概就是所谓的在新美街西门路以西的地方我们现在那个后面的西边然后成功路以南、中正路以北的这个区域从北到南大概可以有所谓的新港、前港，还有湖头港、北市港、南河港跟安台港。再从现在街道来看到，大概就是这个区块范围就是所谓的一个五条港街区的一个范围。那刚讲五条港这5条港新港、前港由北至南分别的这样子成为在台江内海西退然后
出现的剩下的这个种参与的港岔水道。那接下来我们把五条港的这个大概的一个情况做一个简单说明从最北边的是所谓的新港、前港这个它的老虎石港这对应在这边那五条港当中的最北边的新港、前港，那在清末之后了成为古城对外的这个到安平的这种港主要的一个货物船只航行的一个主要的一个港道，所以在今天像信义街这边的这个都还有留有所谓的一个相关的五条港的老虎石港的新港、前港的一个历史的一个遗迹。港道在今天这个10个近千沧海桑田这个都变成陆地了所以我们说从大概雍正康熙末年雍正期间五条港岔水道还存在的一个情况，然后慢慢的又慢慢淤积之后，到今天尤其经过日治时代以来的这种都计的一个实施昔日的港道都变成小水沟甚至变成在这个水沟盖隐藏在地底下了，已经看不到港道了。但透过我们讲地名或是一些庙的它的一个名称的一个保留沿用让我们还可以去依循去探索追踪昔日港道的所在地，比如像这个新港、前港这个已经变成民族路的一条巷道了，是透过这样的一个名称的一个保留这个也见证了这个地方其实是前面就是所谓的一个港道的。那再往下这条婆罗港的它也有上个3个支流黄金港这个在我们旁边拉州港关帝港，然后在简木池前面汇集成所谓的婆罗港，最后到今天实践国小这边的汇集所谓的旧运一样的这个昔日的港道港岔水道虽然已经看不到了，但透过像是这样的一个标示可以作为我们追寻昔日港岔水道的一个所在地的一个地方。婆罗港。中间的这个巴西港的有不过称为兰溪港只是水星宫前面的巨型町江这样的一个港道那因为这个北势港呢它的尽头巨型町是以前三交总部三立港的所在的所以北势港在五条港当中可以说是地位最为重要那再往南的南河港就从大井口这边的这个由东向西一样的最后汇进所谓的跟其他几个港道汇合注入运河溪流那最南的一个安海港安海港它上游它有3个上游港岔安珠港外新港前安卡港的在六线湖这地带西线中时六线湖这地带汇集一样到捷建国小那边跟其他几个港道汇集前面大概就快速介绍所有的五条港所指的那我们现在来谈所有的五条港街区的环境变迁跟所谓的一个市街我们和的统治时期台港海岸线在赤坎楼前，从大陆到台湾来的或是从安平进入到台南的搭船都在大井口这边登陆。那从明正到清康熙时期的慢慢的已经由以前但呢还是由大井口登岸。那等到雍正初期古城的渡头也就码头了这个就由大井口西移到南河港安南桥附近称为正渡头。那大井口跟正渡头之间呢，已经依前陆化了只有所谓我刚提到的五条港，还有它上沿的港岔。那在台江海退程路的东北这边呢沿着五条港的街市已经都逐一形成的那也象征着五条港地区进入所谓的这个最古城的我们在一府二路三我讲这个一府最商业最繁盛的一个时期它的一个精华地带黄金就是在这个五条港的一个地区。这个刚才我们熟悉的这个大井口早期从明正时代，荷兰明正时代上岸都在这边上岸的也就是以前这边是一个码头。
那即使后来海岸线慢慢西退到西门路这一地带了，但在康熙、雍正年间都还是一样由这边上岸。那到雍正年间之后呢，就已经完全改移到正渡口了，这边已经都陆化掉了。所以我们从以前的一些相关的文学作品来台关于的一些文学作品还有地图，就很清楚可以看得到这个大井头啦然后这大概所谓的一个西门路的西门路这样的一线当时义勇的这个奉令来台采访这个流亡的那他来到府城一样这个他是从这个大井口这边上来，所以他留下相关的从他的一个这个诗的作品里面的渡口更上比较从大井口这边上来之后改换这个牛车了那以往的话有时候太靠近这边泥沙又以前的话船只没办法到这里来，所以透过牛车接驳那我们常常在讲这个接驳的这种方式我们说我们现在如果搭高铁要进台南市的话，搭到高铁站台南高铁站之后换接驳车进台南市内，那以前海路有海上交通工具也要通过接驳的方式，只是以前接驳呢是用无掐接驳了所以像义勇人他提到了这个渡口更上牛车坐了就好比这样描述这个画图里面的所呈现的一个景象。那除了文人的作品彰显出这个五条港地区这种海岸线这个在赤坎楼前在然后慢慢到西门路，然后又更往西移除了通过这种文人的作品里面可以描述几乎像昔日的这种古城西也就五条港这地带海岸变迁之外了还有包括当时的一些所谓的画作了像这个大家蛮熟悉的赤坎夕照它所描述的正是赤坎楼以前就是所谓的临台江内海的所以在赤坎楼这边欣赏夕阳西下是被票选为当时所谓的台湾最美丽的8个景点之一赤坎夕照那今天我们到赤坎楼还是依然可以看得到夕阳只是是不是还能够形塑成那种所谓的一个美景这个就可以让大家好好以后来做这种城市规划的时候可以好好思考的如何恢复昔日那种8景的这种的一个赤坎夕照的那样子一个历史情境那包括所谓的8景，所以当时所有台湾8景光是府城之内五条港这一地带就占了所谓的一个3景的赤坎夕照还有北亭听涛啦等等在永和国小那边在永和国小这边以前是所谓的台湾倒数的一个所在地，观点们住在那边可以晚上欣赏的这种台江内海这种海浪拍打海岸的这种潮声海浪声当时也成为所谓的一个8景之一的所以从这样的一种描述都是对昔日这个区块的所谓的一个临海这种地理环境的一种描述。那接下来我们就来谈所谓的这从文献里面所描述的在五条港地带了它大概几个街道的一个出现的一个情况在康熙末年在五条港的这个所出现的一个市街呢除了原本从明正时代以来甚至更早就已经有存在的这个大井头街之外了还包括所谓的南西街今天民前路那一部分南市街旧南市街、新南市街所谓的新旧这多，还有包括北市街像这种都见证着所谓的一个海退慢慢由西流动向西，陆地逐渐形成的一个情况随着陆地的一个逐渐的向西的一个形成然后市街街道呢也慢慢的由往西的这样的一个延伸，所以像在五条港地区的像南市街、北市街这边分别都有所谓的旧南市街、新南市街那等到乾隆中叶之后了这个随着所谓的五条港成为古城商业贸易的一个重镇所在所以当时到乾隆时期这种所出现的一个世界就更多了，除了原本既有的之外
那包括水仙宫水仙宫后街啦还有包括所谓的一个佛陀港街等等那包括成功路那边超寮街啦、妈祖寮街啦、诺多姐街、老虎石街在前2年间也已经出现了。那因为现在在吉武宫那边，我们等一下会提到那边有块石碑是修建老虎石街是道光2年所立的。所以如果没有去核对相关文献的话，都会误以为说老虎石街，也就是现在信义街，是在道光年间才形成的，其实不是它在乾隆年间就已经有老虎石街的一个出现了，只是说在新港、前港、老虎石港扮演着整个五条港对外主要的港道是在比较清朝后期但街道的出现也在乾隆时期就已经出现了。那到嘉庆中叶了像陆陆续续的一样伴随着整个五条港地区的发展出现也有更多的包括像这个南北向的三安街啦、后喜街啦还有所谓的怀街啦等等的，尤其包括像在所谓的一个今天忠孝街这个那州老那地带出现的街道也更多了。那前面是从文献里面所描述到的不同时期在五条港地区所出现的一个街道这个会整理出来跟大家分享那接下来我们通过不同时期的几个地图来看五条港地区的一个街道演变像这个就是所谓的一个1875年的传正协堂他们当时所绘制的土城的街道图，那这个只是针对五条港地区有把它截录出来的这在刚刚我们前面提到的那几条街道大概都有描述在这里的。那进入日治时代之后啦这个1900年当时的墙还没拆掉了所以还可以看得到这个墙的存在。那五条港地区这个港道这个港道虽然不再像这个已经慢慢有遗迹了，而且港道呢逐渐往西退了但还是从地图上可以看得出来拆离的港道都还在那到1918年这个也一样拆的港道还在不过包括原本可以划龙舟的佛陀港呢，也通过遗迹不能划龙舟的。然后到1924年之后运河已经出现了取代原本的旧运河旧的五条港道运河。然后这是美军绘制的一个地图的这个很清楚的这一个港道运河已经取代这边的旧的运河五条港的港道。然后我们再看到1971年的1960年的基本上都已经看不到了只剩下这个还有标示出来。那这个所谓的一个运河当时中国城还没建造所以还可以看得到这个情况。那这个是1983年之后启用之后的中国城，左边有点像。所以我们从前面的这样子这个大概文献的地图这样的一个呈现先后脉络的一个呈现之后，通过监委这边钟李小姐他们套给的古城街道的一个纹理也就是说，即到现代了从清末1875年的在这个是整个古城的那我们看下一张五条港地带的清代的那些的一个旧地图。到现在还可以看得到这样的一个纹理的像这神农街这个就是大家最熟悉的是一个神农街这个还在那另外包括像这个怀街妈祖佬这表的还有所谓老虎石街这个主要道路的那另外像这边是属于林前路的。那这一条也就古城的街道，如果再回到前一张。以新美街五条港这边的除了这些还保留旧的一个街道纹理之外那如果说从放到整个一个古城来看的话我们东西向的这一条从最早的大街十字大街然后连接到后来的民前路扮演着古城东西向的一个主要的道路。那除了东西向之外，另外南北向的这条南北向的就是所有我们现在所在的新 B 街那新美街那新美街事实上应该可以想起来这样分成3段的就是这一边所在地这边的 B 街还有所谓的一个民族路到民生路这边的所谓的一个抽签巷平江
然后对不起，民情路了民情路到民生路这一段的所谓的一个航寮街是以新美街是涵瓜，这是可以分成这3段的那再往北呢也就是以新美街来讲，再往北这边就现在自强街会跟着百姓街的那出去就是小北门，也就是从新美街再往北北出小北门也就是经过大顺街出小北门，北边小北门。那新美街往南呢继续这个宝溪宫然后经梁王宫这边出去可以连接小西门，所以这条南北向的这个是目前来保留古城南北向的一个主要的一条街道的纹理还有保持的，从小北到小西。